来到福冈，这个地方真的不能错过。太宰府天满宫拜学问之神，日本考生都爱来这祈愿，一拍千棵梅花树。每年春天，美到像仙境。超龄的御神牛一定要摸一下，牛头长智慧。这里有超美古风参道，怎么拍怎么出片。但我其实是来吃的啦。Tenson 天山本店必吃鬼瓦草莓，最终据无霸草莓叠好叠满，根本草莓控的天堂。还有吸金草莓串，必买白草莓，酸甜多汁。接下来是经典中的经典，传说中的百年老店梅之饼，铜板价就吃得到。梅花烙印的脆皮口感与满满的红豆内馅真的很日本，必吃程度看着排队就知道。咸食控不能错过这家 Yamaha Base 明太子切 LV 现烤明太子法包，咸香涮嘴到不行。太宰府真的不止参拜，还能吃好吃满，这个行程景点推荐给你。